哎，今天又作业了，累死我了。哎，脚底下啥呀？哎，太恶心了吧！我踩上了屎啊，真倒霉。踩上了屎，踩上了屎，踩上了屎。吃完早后饭，顶走出家门，灿烂的阳光环绕着我。我感到火种冷静看着我，大摇和大摆一箭步。吃完早后饭，顶走出家门，新买的皮鞋非常满意。恰好不轻盈，飘飘欲仙，咯噔咯噔马不翩翩。吃完早饭，顶走出家门啊，今天我的腰一点都不疼，顶起胸膛烦恼还痛，一步一步迈出脚步。吃完早饭，顶走出家门，味道好的流浪猫盯着我喝咖。上输给他的温和，我是个胜负师，睁大眼睛大步上前。踩上了屎，踩上了屎，踩上了屎，屎踩上了屎，踩上了屎，踩上了屎，屎踩上了屎。这是韩国卡通片中的歌曲。踩上了屎，你们看得怎么样？很搞笑了吧？我上后还要准备让你们搞笑的视频，请多多关注。